大家好，我是慧慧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蛋皮的制作方法，薄而筋道，软而不破。蛋皮的吃法有很多，可以做千层蛋糕，也可以卷肉卷，也可以卷糯米等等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在碗中打入4颗鸡蛋备用。准备一个小碗，加入4勺淀粉。四平勺就可以了，几个鸡蛋就加几勺淀粉，然后加入清水搅拌至无颗粒状。静止沉淀备用，这一步的目的是让淀粉与水充分溶解，这样我们再加入蛋液中，才能使做出的蛋饼更加的平整筋道。把鸡蛋搅散，加入1勺盐，搅拌均匀。搅散之后，我们给它过滤一下，也是为了使蛋饼更平整。把沉淀好的淀粉水上面的清水倒出来，只留底下的类似固体的部分，这一步才是蛋饼光滑、平整、有韧性的关键。倒入蛋液中，搅拌均匀。平底锅不用刷油，舀入2勺蛋液，晃动锅使蛋液摊平。摊蛋饼的火候也非常的重要，一定要用小火，锅加至微热就可以了。如果过热的话，倒入的蛋液就会充满气孔，不平整。煎至定型出锅，看一下，特别的有韧性。烙制蛋皮的两个关键点，一是淀粉和水的比例，第二点就是温度的掌握。记住这两点，保证烙出的蛋皮柔软筋道，薄而不破。朋友们学会了吗？喜欢的话就赶紧试一下吧。喜欢慧慧的视频，记得点击关注转发，拜拜。